一则传闻似乎是所有情绪的宣泄口。近日呢，外媒 NLEAK 援引匿名内部消息报道称， Meta 的 CEO 扎克伯格或将于2023年辞职， Meta 或将任命新 CEO。 该公司未来最有可能发生的变化包括削减元宇宙开支， Meta 的 VR 部门可能会专注其优势游戏板块。消息一经报道便引发了轩然大波， Meta 股价一度短线的飙涨。随后呢， Meta 发言人安迪斯通在推特上紧急表示，有关扎克伯格将于明年辞职的报道是假消息。尽管被辟谣，但可以看出 Meta 的股东们对于扎克伯格的忍耐度似乎已经接近了极限。自从扎克伯格率领 Facebook 全面转型元宇宙并更名为 Meta 以来呢，公司遭遇了业绩股价的惨烈双杀。首先来看 Meta 的业绩表现，据其公布的最新财报数据显示，今年第三季度公司营收下降4%至277.14亿美元，连续两个季度出现营收的同比下滑，这在公司历史上是第一次。另外， Meta 第三季度的净利润为43.94亿美元，同比大幅下降52%，连续四个季度下降，每股的收益1.64美元，同比下降49%，大幅低于分析师预期的1.98美元。Meta 在财报中呢，更是释放悲观信号，预计2023年的营业亏损将大幅增长，预计明年的资本支出进一步扩大至340亿到390亿美元。业绩持续暴雷的背后的主要原因是元宇宙业务的疯狂烧钱。据财报显示，第三季度 Meta 元宇宙部门仍未实现盈利，实现营收2.85亿美元，同比下降48.9%，亏损额达到36.72亿美元。而在今年第一、二季度，该部门分别亏损29.6亿美元、28.02亿美元。今年以来，已累计亏损金额已达到了94亿美元，而2021年的亏损额呢，更是超100亿美元。如果算上2019年扎克伯格在元宇宙上的总投入，接近了300亿美元，但并未对外透露这些钱到底花在了哪里。无止境的疯狂烧钱，到目前为止呢，似乎仍未看到任何盈利的希望。扎克伯格的这场豪赌正在激怒 Meta 的股东，因为 Meta 股价持续暴跌，截止最新收盘价 ，Meta 股价为111.41美元，年内累计跌幅达到66.8%，总市值跌至2954.11亿美元，相较于年初累计蒸发市值高达5943亿美元。而在高峰时 ，Meta 的总市值一度接近了1.1万亿美元。相较于2021年9月的高点384.33美元每股，累计跌幅更是高达了70.8%，是美股科技巨头中跌幅最大的，更是纳斯达克综合指数累计跌幅的2倍多。在扎克伯格看来，现在的 Meta 被严重的低估了。在公开信当中，扎克伯格表示，作为一家公司，今天 Meta 正在被严重的低估，数十亿人使用 Meta 的服务连接在一起， Meta 的社区也在不断的扩大， Meta 的核心业务是有史以来最赚钱的业务之一，未来潜力巨大。另外，在 Meta 召开的三季度业绩会议上，扎克伯格也试图安抚股东们紧张的神经，但似乎呢没有显著的效果。部分机构股东已经对以 CEO 扎克伯格为首的管理层感到愤怒，而这可能只是投资者们对于 Meta 和扎克伯格愤怒的冰山一角。扎克伯格在公开信当中呢，确认了整体裁员的规模，裁员人数约为员工总数的13%，总数达到了1.1万人。同时呢， Meta 还将冻结招聘的期限延长到第一季度。据 Meta 内部人士透露，扎克伯格在会议上显得情绪低落，他表示自己呢将为公司的错误负责，是他对元宇宙的增长乐观导致了人员过剩。一系列崩塌之下，硅谷超级富豪扎克伯格的身价也正在一路的狂跌。彭博亿万富翁指数显示，扎克伯格的最新身价为494亿美元，在全球亿万富翁中的排名从年初的第6位下滑至了第23位，创下了自2014年以来最低的排名。2022年以来，扎克伯格的身价已经缩水了775亿美元，约合人民币5542亿元。简单比对可以发现，扎克伯格的净资产几乎缩水了整整一个沃伦巴菲特。从理论上来看呢，他连续13个月平均每天亏损了2.56亿美元。